我绝不会告诉你，片尾有惊喜。哇！终于通关了，耶！宝贝，我要。哎呀，衣服忘洗了。衣服我已经洗了，地我已经扫了，花我已经浇了，看你还有什么借口？今天你要也得要，不要也得要。宝贝，如此宝贵的第一次，我们要把它留在新婚之夜。我知道了，你果然不爱我了，我们分手。不是的，你们说我是不是有趴前恐惧症？听了你的描述，我们一致认为你是性冷淡。这不可能！你冷静一下，听我慢慢和你分析。水豚是世界上最大的啮齿动物，身长能长到1米半，净身高8米多。只有在水里才能完美的 hold 住100多斤的身子。虽然水豚外表蠢萌，但是求爱的方式就有点恶心，居然要靠流鼻涕。一旦水豚先生春心荡漾，就会从鼻子顶部分泌出粘稠的液体，散发出类似荷尔蒙的香味，来吸引水豚小姐。还有这回事？我怎么不知道？可是这又能说明什么呢？爱一个人连最基本的性冲动都没有，怎么可能是真的爱他呢？难道我的真爱要靠鼻涕来决定吗？你流鼻涕吗？我流鼻血。其实每个雄性动物都有自己求爱的独门秘技。如果你不相信的话，我可以再给你举几个例子，比如撩妹花招耍起来让人眼花缭乱的响尾蛇。响尾蛇先生选择用跳舞的方式来求爱，这样既可以不经意间靠近异性身体，又可以无形中引诱对方。不得不说，实在是太有心机了。不过想要成功也没那么容易，万一竞争者比较多怎么办？那么响尾蛇先生们就得先展开一场武林大会，决出最终的胜利者。你以为这就完了吗？错，此时胜出的舞王已经消耗了大部分的体力，却还需要继续在响尾蛇小姐面前跳舞，直到撩起对方的兴趣为止。不过许多响尾蛇先生都因为体力不支而活活跳死了。真是牡丹好像死，做鬼也风流啊！跟响尾蛇比起来，刺猬的撩妹办法可就没那么花哨了。刺猬先生为了拿下刺猬小姐，会一直围着刺猬小姐转圈圈。别看转圈圈没什么技术含量，还显得很蠢，但是转久了容易头晕眼花，绝对是个体力活。毕竟不是每个人都是小彩旗呀。刺猬小姐非常喜欢这种被人围着团团转的感觉，因为这样才能显出自己的魅力大。如果刺猬小姐一直不肯答应呢？那么考验刺猬先生耐心的时刻到了。只要刺猬先生一直转下去，转到天昏地暗，转到水枯石烂，终能打动刺猬小姐的防线。大哥，转得我头都晕了，难道就没有简单点的招数吗？有啊，蜗牛求爱的过程就相对比较简单粗暴。蜗牛虽然是雌雄同体的生物，但这不代表蜗牛可以自己解决生理需求。蜗牛看见自己喜欢的对象，就会向对方发出爱的飞镖，这是一种粘液，就像传说中的丘比特之箭。蜗牛发出这支爱的飞镖，是向对方发出一个明确的信号：我对你有兴趣。如果对方也有相同的愿望，就会回敬一支爱的飞镖，这样一来一往，表示两情相悦。一场床戏一场好戏就要开始了。接下来说个重口味，前方高能，但小者慎入。白顶用的撩妹招数，简直可以用丧心病狂4个大字来形容。鹦鹉先生会在挑逗成功后，送给鹦鹉小姐一份神秘大礼。雄鹦鹉一把搂住鹦鹉小姐，捉住鹦鹉小姐的嘴巴，然后开手术，直接把自己搅拌好的美食吐进鹦鹉小姐嘴巴里。鹦鹉小姐这也能忍？反正我是不能忍。这你就不懂了，这是鹦鹉先生对鹦鹉小姐表达爱意的方式。正所谓吐得越多，爱得越深。了，悠悠，不想来一口吗？真是有对比才有差距，流鼻涕和这个一比，简直弱爆了。就是，我仔细回忆了一下，每当我面对他的时候，好像确实没有冲动。难道我真的是性冷淡？我家还真这么传中间带嘞！我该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水豚先生，对于今天解决不了的事情不必着急，因为明天还是解决不了哦。同学，吃饭啦！什么都不用说了，我能留下吃饭吗？不送，3、4个
冷酷不过膝，不是娘炮就是鸡。亲爱的铲屎官们，被《虫种物语》激发了体内潜能，难道你们有什么话想说吗？洪荒之力不想发泄一下吗？只要关注有宠官方微博，并在置顶微博下留言，就有机会被有宠君翻牌子。听说越污的人心地越纯良，获奖几率越大哦。1等奖有宠家族公仔加龟大波1名，2等奖猫粮、狗粮加单只公仔2名，3等奖萌宠大礼包加有宠杂志3名，特等奖有宠贝贝3名。活动详情参加有宠官方微博。